车了吗？没有。他车5点钟。啊？压车保管，一直拆到把情况搞出来。要不他妈的在他妈的我在那不给他维修，有啥小啊什么的，一面还是吧，他是这样子。你拆下来的时候有吧？这边麻烦意思，今天才回来不啦？这个没有拆，这个不拆。这边你收下了，看吧。关过来。那边的。基本上就是这样。它里面全是线，有红外有线。先把红外拆了吧，别把红外搞坏掉。我们这个是你们只插了一个，胶可以录视频录下来，卡完之后可以把这个播进去。具体发过来交芯啊。我是觉得是不是要打3处啊，还是只要打2处？是不是说2头中间和这边要打？中间不用打，就打两边吧，两边我是不会粘住嘛？对，打卡的时候就是打这边，这边攻我的。就先打在这两侧，然后往里一卡就行了。现在这个地方是拆好了之后，不是把它换掉了吗？换掉之后，这个地方小心这些都是易碎的东西，你看到没？这都是易破的。还有这个液晶屏易碎的。然后现在是这样，没开气，要正常要把那个灰给吹掉。然后就把那个前方处理灰尘嘛，然后把那个前方盖回去。先放一头，先放那边。先放这边，然后把这边钉到位了没有？然后过来。就这个样子。然后再捏，从底下把螺丝打紧它，再这样。如果要丢那个手铐毛全手，就这也是卷，等于伸手个平照接下来，然后再继续把它给固定住。它为什么要打这2个螺？